经常会有人问雅马哈的区别 ，CR1020、CR2020。猛一看呢，尺寸也差不多，表头也是3个，细看就会有发现区别。比如说，这边只有1个灯，这边有3个。另外，选择项这个是一样，这2个一样，这3个这儿没有。这只有5个，这个只有3个。选择这些是一样的。这个只有2档，风1、风2。这个1、2还有一个3档。这俩一样 ，OTS 一样，这是不一样的地方。这是4个。好了，从背面来看，1020、2020、360瓦、480瓦、500伏安、460伏安、580伏安。这个地方。我觉得是一样，从背面看一样。尺寸呢都一样，转一个角度。基本上也是一样的。还是要量一下 transformer， 变压器。这是1020，现在量这个2020。
这个还是比那个要大，要宽。经常有人会问说，1020不一样的地方。这是1020。这是2020。最明显的区别就是这里面这个板子1020的和这个板子这个地方是不一样的。这3个电阻，这是2个，这边这是2个，这是2个。这块板子呢，这个地方没有接，3个。这块板子呢，接了这根线，这边是4个，3、4，另外还有一个多了一块这块板子。对吧？这块没有接。还有一部分不一样的地方就是2020这一部分。1020这一部分就没有。板子的号也不一样，比如说这个号是6982，这个号是2020。